那这节课的话，我们会讲到美甲水彩12技法当中的渐变技法。大家可以看一下这里，渐变的话，我们会分为单色渐变和双色渐变。那单色渐变、双色渐变当中需要注意到的手法上的一些细节，现在我们来结合文字看一下。首先，笔尖笔腹保持湿润，湿润这里是一个重点词哦。那湿润的话，结合我们前面的基础课程当中的笔上控水那节课，你们再过去看一下湿润，你的笔上面要保持在哪一个手法下面才能保持到一个适中的湿润啊？然后在第二点看一下，笔毛尖尖取少量颜色，乃重点字词勾画。毛尖尖取少量的颜色，这是一个重点哦。毛尖尖取少量的颜色。好，再将笔15度角斜放于甲面，压笔推行啊。压笔推行的意思就是什么？侧锋扫笔，也就是我们前面基础课当中讲到笔的那一章节，就是正锋以及侧锋啊。我们渐变都是用的侧锋啊，渐变都是用侧锋。那我们在用到侧锋的时候，那一定是将笔倾斜啊，倾斜放到甲面，15度角侧锋扫笔，这样扫扫扫。或者是你要减少范围、缩小范围的时候，那也是立起来啊，压笔尖，把笔尖压下去，扫扫扫。好，现在我们来演示一下渐变技法当中的单色和双色，这边呢都给大家做一下演示。好，首先是我们的单色，还是以花瓣和叶子的方式去给大家做演示啊。首先笔上面要保持湿润，那我们洗完笔之后，好，在纸巾上正面点一下，拿起来反面点一下，好，拿起来，速度快一点啊。好，接着我们把笔毛捋一捋，好，将笔毛捋顺，好，捋顺了之后，我们毛尖尖，笔毛尖部取少量的颜色，毛尖尖取少量的颜色。接下来看一下单色渐变，毛尖尖取少量的颜色，将笔斜放于甲面，好，压笔推行。那我们要画花瓣的话，先要把尖尖给它画出来。好，尖尖画出来了之后，压笔扫，侧锋推行。好，扫，因为我们只有尖尖上面有颜色，所以说当我们的颜色全部停留到花瓣的尖部之后，越往后颜色就会越淡，就会越浅。来，我们看一下，这是一个单色渐变。接着我们再来看一下双色渐变的。双色渐变的话，我们首先笔上面需要找到2个颜色，我就用这个橘黄色和这个红色去做配啊。然后我们笔上面先像平涂一样取一点黄色，这个黄颜色的话，记住重点，控制水的浓度，控制在一个水状浓度即可啊，水状浓度即可。好，少一点点色粉或者是豆浆浓度也可以啊。好，少一点，笔尖笔腹像平涂一样吸满颜色。OK， 吸满了颜色之后，我们毛尖尖像刚刚做单色渐变一样，毛尖尖取少量的红色啊，毛尖尖一丢丢，取少量的红色。接下来还是在我们的甲面上，先把这个花瓣的尖尖画出来。尖尖画出来了之后，压笔侧推。好，压笔侧推，扫扫扫，越往后颜色越浅，扫出花瓣的轮廓。等笔上没有什么颜色的时候，轻轻的带一下花瓣的轮廓。OK， 一个双色渐变就出来了。花瓣尖端会是红色，然后花瓣尾端会是一个什么黄颜色。那这个就是我们的一个双色渐变啊，双色渐变。接下来再演示一下叶子。叶子还是这种基础叶子啊，我们这边都会用到2种基础笔法，一种是边缘圆润啊，尖尖带尖尖的一种水滴状的基础花型，而第二种的话是2头尖中间胖的一种基础叶子技法。好，我们来画一个叶子，毛尖尖取少量的颜色。那这个叶子的话，我就这个方向吧，画在这边，叶子尖尖上填上颜色。好，侧锋扫笔，侧锋扫笔，越往下经过最宽的地方慢慢收窄。好，慢慢收窄。
为了方便你们看清楚叶子的一个形态，我们可以最后在结尾的时候尖尖上给它点一下。好，这一点的话就确定了这个叶子的一个长短以及它的一个形态。好，这就是渐变技法中的叶子。那我们还是要看一下双色渐变。双色渐变的话，我会取一个深一点的墨绿色，取一个墨绿色放到调色盘上面，用这2个颜色去做一个对比。好，顺一顺笔毛，先少取一点绿色，裹满笔尖，裹满笔尖，裹满笔尖。OK， 然后毛尖尖立起来，用毛尖尖去取少量的蓝颜色，画出叶子的尖尖。好，尖尖画出来了之后，侧锋扫笔，好，往外扫，弧度越来越大，慢慢弧度又收拢，越来越小。好，收一个尖尖出来。来看一下，我们甚至可以在这边点一下，来看一下一个双色渐变的叶子，笔法不同啊，一个单色渐变，双色渐变，单色渐变，双色渐变。好，大家可以试一试。那这一格子里面，我会给大家演示一下晕染啊，渐变在晕染当中的一个用法。这边的话，取到一个棕色吧，棕色和蓝色。好，这边我会取到一个棕色和蓝色，墨蓝色。好，笔尖取棕色，好，侧推的方式，用侧锋扫笔的方式，好，去画出这种有弯曲感、有转折的一个线条。好，侧锋扫笔走，笔打湿，再推一次。这是一种单边的渐变啊，单边的渐变。那如果说我还要再来一遍，我可以在它的这一面再一次笔尖，好，侧推，颜色都在笔尖，所以说你不怕你就推就是了，因为笔腹上面没有颜色，就算有一点点颜色被笔毛吸上去了，那它出来的也是这种很浅的一种颜色，跟笔尖的颜色没法比，所以说它才会出来这种明显的渐变效果。好，这种渐变法的话，我们是两面夹击去做那种就是线条沟壑或者是纹理很深的那种大理石款，这种方法大家就可以去用啊。接下来我们还可以再用棕色，你看旁边还可以给它加一点点其他的，好，搭过来，好，扫，这是什么三丘纹对不对？剩下的颜色往下扫，海浪或者是三丘纹都可以用这种渐变技法去做。从三尖尖上最深的地方，好，将颜色侧推往下，笔上干了的时候打水蘸湿，纸上面可能吸水的话会比较多一些，甲片上的话是不用的啊，笔保持在湿润的那个度就 OK 了。如果笔上水太多，轻轻纸巾上蘸一下。好，你看山丘纹或者是海浪或者是大理石纹都可以用我们的渐变技法去进行操作哦。接下来的话，我们看一下渐变技法运用到我们的甲片上的款式当中。好，甲片已经准备好了。那这个款式的话，我会用到基础花卉当中的玫瑰和我们上面平涂技法演示的那种基础花卉啊，无瓣花，给大家做一个款式。所有的技法之间都是可以互相搭配结合着使用的，所以说，那我们刚刚学了平涂，接下来我们就要给大家演示一下平涂技法。
在玫瑰当中的一个使用。技法和技法当中，我们不但要学会技法怎么使用，还要学会技法和技法之间怎么去互相搭配使用啊。好了，还是在中间先去画一个玫瑰。玫瑰的话，花心我们给它画一个圆。好，把笔尖立起来，画一个圆。OK， 像这样子一个圆，圆画好了之后，我们去画花瓣。落笔轻，中间重啊，轻重轻的一个笔法。然后花瓣形态是一个月牙啊，一个月亮括号，把花心包裹起来。好，可以先用笔尖轻轻的勾一条细线出来，细线勾出来了之后，顺着这条细线我们去压笔，然后侧推的笔法。打一个 C 弧，慢慢的提笔。提笔之后，我们不要急啊，提笔之后用笔尖拉一个小尾巴出来，把花心给它成一个半包裹的姿态。好，两头尖，中间细，花瓣两边有小尾巴，把花心和前面的花瓣包裹起来。第二个花瓣起笔的位置在前一个花瓣1/3处，要把前面一个花瓣给它有一种包裹感，所以说要超出前面那个花瓣的范围，不能够在尖尖这里接着继续画啊，要粗去一点，把这个花瓣包裹起来。然后花瓣和花心之间留的这个缝隙是均匀的，你看一下花心中间的缝隙和花瓣中间包围的这个缝隙，我们一定要给它留出来，而且尽量控制的均匀。好，轻轻的压笔，侧推，慢慢的提笔。好，勾一个小尾巴，把这个花心包裹起来。包裹花心的话，一共需要3个花瓣。好，轻轻的起笔拉细线，接上压笔侧推，慢慢的提笔，勾一个小尾巴出去，把花瓣包裹起来。好，一共3个花瓣，把这个花心围起来。画好花心之后，我们要去看一下渐变技法了。渐变技法，笔尖取一点点颜色，然后在我们花瓣的边缘上，先用笔尖的颜色轻轻的勾，毛尖轻轻的勾一条细线，然后我们笔尖指向外侧，想要哪个地方颜色深，我们的笔尖就指向哪个地方。好，笔尖指向外侧，侧推，像刚刚的山丘纹一样，推一个高一点的山峰，然后再带一点波浪的弧度，慢慢的将山峰往下带。好，最后拖过来，把花瓣围起来，那这就是一个渐变技法的花瓣。接着再来，笔尖尖取一点点颜色。好，在前面一个花瓣，你可以是它内侧，也可以是它的外侧啊，可以是它的外侧，也可以是从内侧起笔。那这个我们可以从内侧，轻轻的起笔，勾一条细线。好，往外，笔尖指向这条线。笔尖是顺着这个线的方向啊，指向这条线，压笔，顺着这条线侧推。好，像做山丘纹一样，我们去推一个高一点的山丘，然后慢慢的打着弧度往下。好，慢慢的笔尖调整一下，笔尖现在我放到我的手腕下方来了。OK， 第2个渐变花瓣，第3个渐变花瓣。好，从花瓣的内侧起笔，勾一条线，然后顺着这个线往外。好，压笔尖，做一个山丘，高一点的。好，两边慢慢的往下走，最后慢慢的收一个尖儿，这个尖儿不能收到前面那个花瓣的3尖尖上了啊。每一个花瓣都有一个山峰，对不对？每一个花瓣都有一个山峰，山峰过了之后就开始打弧度往下走。这个山峰在这里啊，这个山峰在这里。那我们花瓣与花瓣的尾巴，花瓣的尾巴不能够连接到前面一个花瓣的山峰，一定在山腰的位置就给它收掉。好，这是。接下来我们继续，这个位置呢，我们可以去给它画一个小一点的花瓣。把这个尖尖先给它收过来，花瓣的内侧可以给它勾一点线，让它的花瓣更立体一点。接下来我们在它的外侧
这个位置去画一个小一点的花瓣。OK， 你看这个小花瓣加上去，主要是为了让形状更加的圆润起来。因为3个花瓣虽然说围成一层，但是的话3个花瓣始终变不成一个圆形，对不对？所以说我们需要在3个花瓣的中间啊，这3个地方去给它加上小花瓣，让它的整个形态圆润起来，滚动起来。好。我们前面基础课笔的那一章节有说过啊，侧锋的时候，你压笔的弧度，笔尖压笔的一个弧度就决定了你的这个范围。所以说画小花瓣的时候，我们笔尖立起来，轻轻的去压下去，这样子的话，花瓣范围就不会很大。好，这里可以再给它加一个。主要是为了让它的形状更加的圆润。那这里的颜色可以稍微的浅一点点，好，淡淡的就可以了。主要是知道那里有一层花瓣，不至于看着这个玫瑰它的形态奇怪，对不对？好，现在这个渐变款的玫瑰我们就做好了，再加上一个基础5瓣花，我们也用渐变的方法去做，但是呢，这个渐变方法我会做一个双色渐变。好，还是这个橘黄色。把它稀释一点点色粉拨出来，笔尖笔腹吸满这个颜色，吸满这个颜色。好，吸满这个颜色之后，毛尖尖轻轻的去取一点点这个酱紫色。接下来在甲片上，我们要去画一个基础花瓣，尖尖打出来，好，压笔侧推，好，压笔侧推，往外推，推出一个圆弧形的花瓣之后，将剩余的颜色往花心带过去。好，第一个花瓣出来，接着取完橘黄色。接着取完橘黄色，笔尖毛尖尖取酱紫色，取完酱紫色之后，笔尖对准花心，好，压笔侧推，画出它的一个花瓣轮廓。如果还有剩的颜色，往花尖带过去。好，第2瓣，再来。毛尖尖取酱紫色，好，对准花心的部分放下去，压笔侧推，OK， 第2个渐变花瓣画出来了。为了让大家就是更方便的去理解这些技法，我可能这几个款式都会用到相同的元素，但是呢，不同的演示技法，相同的配色，去给大家做演示，这样子大家对技法的理解会更加的直观一些。好，加深一下花心部分。那一个渐变的基础花瓣就画好了，我们可以再给它加上一些叶子啊。好，笔尖取酱紫色，找到尖尖之后，压笔侧推，好，将剩余的颜色，笔尖上剩余的颜色回过去，画出它的花瓣。这边画一个小一点的侧推，好，将剩余的颜色又推回到叶子的尖部去。侧推，扫出来，这个时候笔上还有一点颜色，好，将颜色推到尖尖上去。
那这种单色就简单很多，双色的话也是一样的，双色就是多取一个颜色，好，将颜色推进去。我们可以再加一点点墨蓝色，墨蓝色的叶子。屁股上点一下，加上一些枝干或者是线条，加上一些枝干分叉，或者是加上一些点儿也是 OK 的，主要是不要让它太孤单。对，笔尖压一下，点一下，点一下，用笔尖压点的方式，去画枝干，这样子枝干它的那种分解感会更强。好，渐变技法的基础玫瑰和基础五瓣花就结束，还是一样的啊。我们先上底胶，底胶整涂包边，再去上封层，封层整涂包边，底胶30秒，封层新灯60，老灯120。我们在进行彩绘的时候，记得水彩离后缘甲沟两侧指尖要有安全距离，不能包边。